坐好自己的座位，出发！不，前面有一只大恐龙，过不去了！竟然敢挡我们的路！恐龙小火车变形！我们的恐龙小火车可厉害了，它能变成机器人。哦，车厢也可以变形，变成了它的双腿，拧上螺丝。另外2个车厢是它的肩膀，小车是它的胳膊。恐龙机器人